我们来听一下是什么声音，加油！这台雷克萨斯250的异响我们已经找到了，我们过来看一下这个齿。对，冷车的时候就是这样子响。看一下新的，新的是没有这个间隙的。丰田车的2.0、2.4、2.5、2.7，它都有这个平衡轴异响的通病。如果你的车出现这个冷车的时候，特别挂档的时候有哒哒哒哒。 从油底格那里出现这个异响的话，一般都是这个平衡轴的异响。安装的时候呢，要一缸上级点，这个就是一缸上级点。然后呢，平衡轴的这个点对准这个直线下来，两个点对准这个直线。一般我们一动它，它是自己回位到这个直线上来的。对准直线之后，我们就直接装进去就可以了。装上去之后呢，我们还要确认这个点有没有移位，如果没有移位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直接扭螺丝装去了。学废的记得点赞关注哦。